苹果系列的福音来了啊！你看这个机器已经没有 WiFi 了 ，WiFi 打不开。iPad 呢也出现这种 WiFi 已经无法打开了。同样的都是 WiFi 故障，一直困扰着这么久都没有解决的问题。那么今天呢，它来了啊，鲁班的编程器啊，来我们全部到位。情人节啊，祝大家情人节快乐！下我们就给它来进行操作啊，到时候我们就可以用它来进行解决这个帮用户去修复这个无 WiFi 的问题啊。好，非常的给力 YYDS 啊，这个颜色是不是挺有才气的？那你们如果说还没有拿到这个编程器的老铁们，你们抓紧时间下单啊！这个是315的，好，这是比较灵的，还有个 WiFi 的啊。修 WiFi 功能是不是要增加这么一个设备了？如果不增加这么一个设备，你又怎么玩呢？连接我们的测试架，打开这个鲁班的工具，操作非常简单啊，直接连接。哇，这里面还有支持这个 M4 的啊 ，M4 的以后的新机型，还有 iPhone 系列的很多新机型啊。好 ，WiFi 解绑成功。YYDS遥遥领先，非常牛逼的技术，需要老铁们抓紧时间去入手啊！